Cosmos。大户小爱在一起，这个是在礼拜一发布的文章，请问你们都看了吗？这个大户小爱在一起呢，如果你跟随官网的部分，可以拿到官方的700，那再加上本投给你的200，最高就是900。填上我们的指定代码 CT2020， 好，我们有专属的连结 CT2020， 你开户之后呢，前200名你就可以来拿到这个加码的200。简单跟大家分享这个700怎么来的。第一个50元呢，是你开户就送你50。第二个是你办卡送你500，好，那第三个的话呢是绑定 LINE Pay， 他就送你50。所以其实你拿掉中间的不看的话，其实就，再看一下有没有，前后加起来就是100。你有没有发现，其实大部分的银行他们在做这个数位账户开户招揽客人的时候，他给的手刷礼大概就是100块。好，举例，这个 iLeo 数位账户他给你就是100。上一季之前的这个 Banking 呢，如果办一张 Banking 卡，他给的这个纠团奖金是100点金赞点。好，你可以拿200，我可以拿100啊，所以这个部分也是一样。所以说，对于银行来说，招揽一个数位账户的新户，他就是给你100块。你要怎么做才能够最大化自己利益呢？我觉得很简单，第一个就是跟我们的连结，那你就前200名你可以拿到50加200。第二个的话，跟团办我们的永丰信用卡，先不要办大户现金回馈预期卡。跟团办卡你还可以拿到这个所谓的抽奖机会，接下来呢再来这个绑定你可以拿到50，这样是不是你就可以拿到了50加200，然后再加上新户的500，再加上你50，这样是不是就是多少800了？这中间还差了100，到底在哪里？你如果有 hashtag 这个520大户的活动，你在 IG 里面进行拍照然后上传的部分，满520人这部分的话呢，大家就是可以再多拿100，所以它就是会升级3倍，50变150。好，所以这部分需要大家一起来参加活动。再来的话呢，宝可梦有准备10份这个永丰大户非常棒的文青提袋，好，我上这边还有10份都没有送出去，我要趁这个活动里面把这个奖品送出去。所以如果你是旧户的话，我不管你有没有跟团，你只要有看到这个讯息，你来就是拍照然后上传 hashtag。我到时候抽中你的，你就可以在 IG 里面跟我领奖，我会抽出10个人来送这个东西。如果你是新户的话，你也可以来参加这个活动。基本上就是越多人参加这个活动，中奖几率越高，好不好？所以就是送10个东西给大家，大家都会一直靠背讲说，旧户都没有活动，旧户都没有东西可以参加，那我们卡宝帮就生出活动给你参加了，好，就是这么简单。